给我讲题的时候就好像百度百科，经常突然就和我哼出同一首老歌。乔巴，你美的怎么这么开笑？莫非是最近你有了点情况？说什么呢？不过最近确实有一个人，感觉看到他整个世界都明亮了。你是追星了吗？那个人啥样？就是我们班的，没什么情况了，透露一点呗。就他还喜欢音乐，我也同样。或许你也有感受，或许你早已等候。多想问我们能不能不只是做朋友，能不能出去走走，能不能牵你的手，能不能懂我的意思？如果我来开口。说呗说呗。